你有没有想过，当你年过60，好不容易退休，准备享受人生第二春时，身边最亲近的人却早已悄悄铺好一场局。这局表面上是关心你是否孤单，体贴你该有伴，但背后的每一步都是为了把你一步步请出家门。为什么媳妇突然变得那么热情？为什么亲戚们开始对你家的房子指指点点？当为你好成了一句万用钥匙，到底开的是哪扇门？是幸福还是陷阱？本期故事不是苦情，不是说教，而是一位63岁女性用她自己的方式面对算计，守住晚年主权的真实经历。她没有吵闹，没有委屈自己，只用一步一步的智慧反击，让人看得痛快又感慨。如果你也曾为家里的边界模糊感到无力，如果你正在被道德绑架的喘不过气，这一集你非看不可。欢迎来到康养人生道，让我们开始今天的影片。我叫林秋霞，今年63岁，住在永和这边。年轻时是国中老师，教了一辈子的国文，前几年退休了。我老伴走得早，癌症发现的时候已经是末期，拖了1年就走了。那时候我儿子林博宇才刚结婚，媳妇黄婉婷是公务员，两人住外面，小家庭自顾自的，我也没想过要跟他们住在一起。人老了，住自己家，安静点，有个自在角落才是福气。刚退休那阵子，其实我还蛮兴奋的。每天早上起来，不用赶打卡，不用改考卷，我就自己泡杯茶，拿书坐在阳台边晒太阳，心情好得很。后来朋友找我去上乐龄舞蹈课国画班，我也都跟着参加，连着好几个月都过得比上班还忙。不过有一件事让我渐渐觉得怪怪的，我儿媳妇婉婷有一阵子突然变得很会关心人。以前她不太会主动打电话给我，就算逢年过节来吃饭，也多是客气几句就滑手机。但最近她隔3差5就打来问妈，你一个人不会太寂寞吧？妈，你有没有吃饭？我们这周末要不要去你那边吃饭？我一开始还以为她良心发现，觉得我年纪大了，孤单。结果某天她开口问我妈，你要不要考虑搬来跟我们住？我下班还能帮你弄个晚餐，白宇也可以常看看你，这样大家不是都比较安心？他说话那语气，说好听点叫贴心，说实在的，我听得出那种要我主动靠过去的意思。我就笑笑回他一句，你们夫妻好好的住，我这边也住习惯了，邻居朋友都在这里，搬家多麻烦。他就沉默一下，然后说，我也知道你独立了，不过我看你现在退休了，白天都一个人，真的会闷啊，你要是住过来，刚好还能陪陪我们家小百瑞。小百瑞是我孙子，今年7岁，活泼调皮得很，我当然疼，但我也知道自己体力不像从前了。我只是笑了笑没回应，话题就跳过去了。但从那天开始，我就留心了起来。再后来，有一次我们吃完饭，婉婷突然说，妈，我有个同事的妈妈也是退休老师，现在都在带孙子，他们家经济宽松，婆媳感情也很好。我有时候真的觉得，人要是有点牺牲精神，家才能走得更稳。他这话说得像是随口聊，但我听得出来，他是在影射我。什么叫牺牲精神？难不成退休后我就非得帮你们家做保姆，才算合格长辈？我当然没跟他吵，我就笑笑说，那你同事的妈妈命好啊，儿媳肯定孝顺。他没接话，只是低头喝汤。我不是那种爱跟晚辈争高低的人，可我也不是傻的。他那话中有话，我知道他大概以为我这辈子就该围着他们转，退休了就该自动归位，成他们生活的免费支援系统。但他忘了，我虽然63岁，也还清醒得很。我不闹，也不吵，但我心里已经种下一个念头，他们开始想要我这间房了。
大概是1个月后，有天傍晚，白宇打来电话，语气有点犹豫：“妈，你在家吗？我想晚上带婉婷过去跟你聊聊事情。”我一听就知道不是普通家常事。我说：“你们来吧，我煮锅鸡汤。”那晚天气有点湿冷，我提早煮好饭菜，也准备了热茶。婉婷来了以后笑得特别甜：“妈，这鸡汤你放了老姜，真的很暖，很贴心。”我心里笑了一下，她这态度太刻意了。吃到一半，白宇放下筷子说：“妈，其实我们这次来是有件事想跟你商量一下。”我点点头，等他说下去。我们那间房子贷款还很多，你也知道现在利率一直升，我1个月要还4万3，扣掉房贷、保费、水电，还有小百瑞的才艺班、安亲班，几乎月光。我问他：“那你薪水1个月多少？”他说：“扣掉劳健保还有所得税，差不多7万出头。”我又看向婉婷：“你不是公务员吗？你收入多少？”他有点不自然地说：“也差不多5万5左右了。”我心里开始有底，2个人加起来1个月有12、13万，当然日子不算大富大贵，但也不至于吃不饱穿不暖。重点是他们的生活习惯花费不少，动不动就自驾出游，手机一换再换，孩子的兴趣班排得密密麻麻。我试探着问：“所以你们是想让我帮你们还房贷？”婉婷立刻打圆场：“妈，你不要这样想了，我们不是来伸手，是想看看有没有什么方式，先借个头期，把利息先压下来，之后我们一定慢慢还你。”我看着白宇，他没有说话，但表情很明显是默认了。我没马上答应，只说让我想想。他们走后，我坐在阳台想了整整1晚。我不是不愿意帮，白宇是我儿子，我当然希望他过得轻松一些，但我也知道，人一旦拿了第1次，就会有第2次、第3次。我算了一下自己的存款、退休金，每个月大概4万8，再加上当年老伴留的一笔保险理赔金，还有几次我自己买基金赚到的钱，银行里总共还有120几万，算上年终和补助，大概也还稳。我也不是乱花钱的人，出国旅游是跟退休社团拼团，1年1趟，生活吃穿都很节制，也没什么奢求。所以我最后还是答应拿出200万，帮他们先还一部分本金，好让贷款压力降一点。我说得很清楚，这笔钱我当作是支持你们小家庭，但将来白宇，你要写个借条给我，不急着还，写个记录就好。白宇点头，婉婷当场说：“妈，你太好了，我们真的会记得你这份恩情。”她说的感动，甚至还主动订了电影票，带我去看一场阿妈养的鱼。回来那晚，她还送我一件针织外套，说是看我平常散步穿外套太旧了。这些突然的孝顺，我收下，但心里却越来越不踏实。隔天，我去银行汇款时，柜台人员看着金额，还特别问我：“林女士，这是一笔大额转账哦，是要买房吗？”我只是笑着说：“帮小孩缓缓压力。”那一刻，我心里有点感叹，当妈的最怕的不是没钱，而是没被当人看。大概是我帮他们还完房贷后没多久，婉婷突然打电话来，语气特别轻快：“妈，你这个周末有空吗？我想带你去认识一个人。”我一头雾水：“什么人？”“一个朋友的爸爸，单身，退休后生活也很健康，很会照顾人了，我觉得你们应该会合得来。”他这话听起来像在推销保险，我当下也没多回应，只是说要看时间了。结果当天晚上，我的老同事舒慧就来我家坐坐，端着水果，语气也很轻描淡写地说：“秋霞，我有个朋友的爸爸叫吴景川，68岁，中游退休的。前阵子他太太过世，他女儿担心他太寂寞，就托我看看有没有合适的伴可以介绍。”我心里立刻连线成功了，这局不是临时起意，是早早布局。不过我也不是第1次做人，
这种局我不是没见过，有些晚辈觉得长辈年纪大了，最好能找个人一起搭伙，省得他们自己还要顾着老人。但很多时候，搭伙背后其实是算计怎么把你让出家门。但我没拆穿，反而笑着问：“那这位吴先生人怎么样？”书会说人很斯文，也很有分寸。他女儿是会计师，一听说你是老师，立刻说文教背景最合适，一直催我快点安排。我故作轻松地笑笑：“好啊，见个面聊聊天，又不会少块肉。”那天晚上，我翻出衣柜里最好看的一件雪纺上衣，简单画了个眉，搭了条淡紫色的围巾，不是为了谁打扮，而是为了自己看着舒服。年纪再大，也要有自己的一点体面。我们见面的地方是在一家在板桥新站附近的餐厅，那家餐厅是婉婷订的，环境高级，走进去就是那种会让人自动收声音的地方。吴景川人比我想象的年轻，看起来身体结实，说话慢条斯理。他穿着一件深蓝色休闲西装，干净利落，一看就知道是那种早年受过军训，现在却学会享受生活的人。林老师，很高兴见到您。他一开口就让我觉得亲切。我女儿说，您是教国文的，我以前上学最怕的就是文言文。我笑出来，你不怕我现在考你诗说吗？他哈哈大笑，说那我一定投降。吃饭的时候，我们聊得蛮轻松。他说他太太走了3年，孩子已经各自成家，他自己一个人住在中立，一栋透天厝，楼上楼下总共有3层，还有一个小露台，每天自己泡茶种花遛狗。他说我不是找人来照顾我，我是想找一个可以聊得来一起生活不无聊的伴。我女儿太忙了，我也不想老是去打扰她，所以她才想，若我身边有人，就不会一直念她。我点点头，这样也好，人老了，有人陪，说说话，有时比什么都重要。他补了一句，当然了，我这人最讨厌人家抢空间、抢主权，彼此都自由才叫伴。听到这里，我突然觉得眼前这人挺清楚界限，也不粘人，我心里反而松一口气。饭吃完，婉婷竟然打来电话：“妈，你们聊得怎么样？有没有感觉不错？”我还没开口，他又说吴伯伯家有那个露台，真的超美。我上次跟他女儿去看，觉得简直是疗愈天堂。白天看山，晚上看星星，你过去住几天，一定会爱上。我听着电话，嘴角是笑的，但心里已经多了个警报器。他太热心了，这个媳妇平常连我咳嗽都不会多问一声，怎么突然变身媒人，还帮对方推销房子？我当然知道他在盘算什么。我这一间在永和市区，虽然是旧公寓，但地段好，是某明星小学学区房，市价轻轻松松也要2000万以上。他那句你去住几天一定会爱上，听在我耳里就是你要是搬出去，我们就能接手了。但我没有马上拒绝，我只说我们先当朋友认识看看嘛，感情这是不能急。婉婷在电话那头沉默了一下，才干笑说也是啦，不急不急。我挂上电话，泡了一壶茶，坐在窗边看着对面楼的灯火一点一点亮起来。我心里想的不是爱情，也不是寂寞，我想的是这个局下的不小，但他可能忘了我是教国文的。古文战国策我讲了30年，连合纵连横攻心未上，我都背得滚瓜烂熟。他要下棋，我就奉陪。隔周六，吴景川打电话来说要来永和找我，说他刚好要去公馆办点事，顺道过来请我吃饭。我答应了。其实我知道他是真的想跟我慢慢培养点感情，不急不躁，这种人最难得。不像有的人一见面就说要搭伙过日子，一副等不及要搬进来分杯羹的样子。我跟他约在我家附近的早午餐店，他提早15分钟到，还特地买了市场现摘的葡萄柚，
说是朋友家种的，自己吃不过来，分我一点尝鲜。我们点了咖啡和厚片，聊得比第一次更自在。我问他，你退休后除了养狗还有什么嗜好？他说，我早上习惯听广播，下午泡茶写字，晚上偶尔看看旧电影。我笑了，你这生活过得比我还有节奏。他眼神温和地说，我就是觉得一个人也可以过得很好，两个更好，那就是加分，不是麻烦。他讲这句话的时候声音不大，可我听进心里。不是找人照顾，也不是找人管生活，而是找个彼此都自在的伴。这天之后，我们约了几次，一起去碧潭走吊桥，去文化中心听讲座，也去永和巷子里一家老咖啡店喝过茶。每次出来，他都很体贴，但绝不多问我的私事，也从不提未来要不要搬过来这种话。但很奇怪，每次我们出门没多久，婉婷就会传讯息来，妈，你今天是不是跟吴伯出去了？怎么样？有没有合拍？他有时候甚至会传些照片给我，露台厨房他家阳台晚上点了灯的样子。你看这环境多棒！你要是真的去住几天，一定舍不得回来。有一天他还传来一张平面图，说这是吴伯的房子格局图，是他女儿给我的哦，房间宽敞，楼上楼下分开住也方便。我当时看着那图，心里浮起一个字：怪。他到底是多想我搬过去？这已经不是关心，是计划。那天晚上，我试探地跟吴景川提了一句，婉婷最近很热心哦，好像比我们两个还积极。他听了只是笑笑，我也觉得他有点太热情，但他女儿跟我女儿关系还不错，可能就想帮我们成一成。我试探，你女儿不会介意吧？他摇头，一开始是有点担心我被骗，现在慢慢觉得你人很稳，就不太管了。不过他说过一句话，说现在很多人结婚都不是为了爱情，是为了资源配置。资源配置，我笑出来，说的比政府预算还现实。他点点头，他说我有房有退休金，应该找个有陪伴价值的，不能只看对方年纪差不多，还得看对方是不是能一起生活。我听到这里，心里其实有点认同。像我这样年纪，早没再追求什么轰轰烈烈，求的是晚年有伴、有空间、有尊重。只是我越是跟吴景川熟起来，越觉得奇怪的是，婉婷为何这么在意我们关系的进展。转折是在某天吃完饭后，我们在我家看新闻，吴景川泡了一壶洞顶乌龙，婉婷突然打来，说要顺路来拿小百瑞的课本。他一进门，看到我们两个坐在客厅，立刻笑得跟朵花一样，哇，你们越来越有默契了哦。我笑笑没接话，吴景川倒是礼貌，小婉，来，喝杯茶。他坐下来，东扯西聊，一边说，妈，你有没有考虑过，要不要哪天去吴伯家小住看看？说不定你更喜欢那种环境。他说话的语气就像在劝我去试吃新品一样，轻描淡写，可我听得懂背后的意味。我没答话，只是故意问，你怎么这么熟他家情况？他笑说，之前跟他女儿聊天，他很热情，传了很多照片给我看，还说欢迎我妈过去试住看看。我盯着他笑容，心里已经确定这不是一场纯粹的撮合，而是一套准备好的策略。但我没戳破，我反而顺着他的话说，好啊，我回头考虑一下，看时间安排。那晚吴景川离开后，我坐在沙发上，看着天花板发呆。我突然意识到一件事，他根本不是在促成我幸福，而是在安排我搬走。他太急了，急着让我搬出去，腾出这间在学区的房子。他忘了我还没糊涂。他也太小看一个当了30年国文老师的阿妈了。那天是周日，儿子一家3口来我家吃饭。我早早就去市场买了鱼虾和干贝，还特地去永安市场那间熟识的菜摊，让老板娘帮我留了半斤鲜科。大从帮他们还了那笔200万之后，
我对家庭聚会这件事看得更清楚了，有些剧是孝顺，但有些是铺梗。不过这天我本来没预感什么异状，煮饭到一半，婉婷突然说她去阳台讲个电话，声音压得很低。我本来没在意，可她手机响的时候刚好在我旁边，我下意识往荧幕上看了一眼，来电显示是阿母。我手上还拿着滤水壶，她走得匆忙，厨房也空了下来，我也没多想，就顺着关火擦手，打算去问她要不要顺便帮忙端个汤。人还没走出厨房，我就听见阳台那边传来她的声音。那声音不大，但我这人教了一辈子书，对语气和字句的敏感早就训练得像机器人一样精准。她说的第一句是放心啦，我妈那边应该快成了。我顿了一下，她没发现我靠近，继续低声说着，等她真的搬去中立跟那个吴伯住，我就可以安排你们搬过来。对啊，他那间刚好就在明星学区，139平3房2厅2卫，小百瑞念书也方便，你们住起来空间又够。啊，有没有什么问题？不会啦，他现在开心得很，还以为自己谈恋爱咧。我听到这里，心里像有什么啪的一声断裂。我没有往前，也没有马上回去厨房，我只是站在那个半掩的门边，冷静地清清楚楚地把整段话听完。原来这一场帮我介绍老伴的好意全是算计。他不是希望我晚年幸福，他是想让我搬走，好把我的房子空下来给他娘家住。我那间老公寓位置刚好就在某知名国小旁边，附近生活机能又好，是很多人想要抢进的学区房。现在房价被炒得凶，虽然是老房子，但地段太漂亮，动不动就是2000多万的行情。我走回厨房，继续切青葱洗鱼炖汤，脸上一点波澜也没有。我教学生30年，什么场面没见过，只是心里默默盘算着这出戏要怎么收尾。正好那时吴景川打来说他刚从市场回来，买了些海鲜，要不要顺道带过来给我？我说好，就顺水推舟打给白宇，让他下楼帮忙搬。不久后，两人抱着泡沫箱子上来，里面有螃蟹、草虾、文蛤，还有一条现宰石斑，冰块铺得满满的，一打开就冒出凉气。吴景川笑说今天周末，想说你们一家会来，就多买一些，刚好弄个海鲜锅。婉婷笑得嘴角都快裂到耳根挖，伯伯太客气了啦，这么会买菜，难怪我妈那么欣赏你。她抢着洗菜切葱，还边说今天这顿我来处理，妈跟伯伯你们坐着聊天就好。我们坐在客厅喝茶，吴景川还开玩笑说你这媳妇真厉害，又漂亮又会煮，哪像我女儿，3样菜就吵着要叫外送。婉婷听了呵呵笑，语气甜得发腻，伯伯您要喜欢，改天我去您家煮一桌，让您品尝看看。我泡了壶碧螺春，边倒茶边笑着说茶要慢慢喝，人也要慢慢认。饭后我们到社区花园走走，我借着散步跟吴景川说了心里的事。我说我住惯这边了，搬去中立反而睡不好，我想如果你不介意，不如这阵子先搬来这边住，当作换个环境透透气。他笑着说你怎么说我怎么配合。其实我对住哪没太多执着，最重要是人好相处。我点点头，但心里已经开始安排接下来的布局。隔2天，吴景川带着他家的钟点阿姨搬进我家后房，我还特地腾出一间小房间让他住，每个月给他薪水照算。这安排不是为了谁的方便，而是我不想给任何人留下把柄，说我请男人住进家里当非法同居。有些话要自己先堵死，才不会变成八卦口中的画饼。那天吃晚餐时，婉婷假装无意地问吴伯什么时候要带妈过去中立。他房子这么大，空着也是空着啊。吴景川头也没抬，不用了，我来这边比较方便。
他住惯这，睡得也比较安稳。婉婷笑容卡在脸上，语气还装得很轻松。怎么会这样？通常不是搭伙就住男方家吗？吴景川淡淡回：什么年代了，还分男方女方？时代观念要更新一下，不然会被笑老古板。全场笑一笑，但我注意到他夹菜的筷子手微微发抖，我心里却像吃到冰西瓜一样清爽得很。你算来算去，没算到我没这么快交出这个家。吴景川搬进来的第1周，家里气氛其实很好。他不是那种爱控制的人，每天早上会泡茶买报纸，偶尔煮2道家乡菜，我呢，该做什么还是做什么。2人生活就像室友，多一份自在，少一份干扰。最重要的是，他什么都不问，不探，不多嘴，对我名下的财产、过去的生活一点都不伸手，这点让我放心很多。倒是婉婷，从那次饭局以后，开始变得有些坐立难安。她不再绕弯子，而是直接频繁地问妈：“你们什么时候才会一起搬去中立？吴伯家的阳台真的很棒耶，我上次又看了一次，觉得比你家这边通风还好。”我装傻有吗？我倒是睡得很好。吴伯也说，这边比较方便去医院、邮局、菜市场。他听我这么说，开始急了。2天后，他居然单独跑来找我，开门见山地说：“妈，我知道你一直防着我，但我是真的替你着想。你一个女人跟一个男人住在这里，要是传出去，对你名声不好。你搬去吴伯家才合理。”我微微一笑，我这年纪了，还怕什么名声？我又不是未成年少女，我有自主权。再说，我跟吴景川是有公德心的人，该避嫌的我们都避了。他脸色一变，正要再开口，我接着说：“还有啦，你上次不是说那房子空着浪费吗？我已经去换了门锁，也请律师做了不动产信托声明，这间房子除非我本人亲签，谁也不能动。”婉婷听完，嘴唇抖了一下：“你这样做，是不信任我们吗？”我淡淡回应：“你们也不相信我呀，所以我做点保护自己、保护这间家屋的事，有什么不对？”他沉默了一会儿，转口说：“妈，你不要这么误会，我不是针对你，是我哥嫂那边真的没办法，他们小孩要念书，搬过来也只是暂住几年。”我打断他：“要住学区的房子可以自己去买，房价再高也有方法，不是吗？你公婆要搬来，不是应该你们小2口出面安排，怎么会扯到我头上？”婉婷语气变得急躁：“妈，你真的太自私了，这房子迟早都是白宇的，你现在为什么要防我们像防贼？”我看着他，不再装傻，就是因为这句话，我才要防，因为你们把将来当成现在来用，还理所当然。我今天要是心软，明天你是不是就请搬家公司把我东西都打包了？他瞪着我，脸上全是怒气。我没再理他，走进厨房烧水，语气平淡地丢下一句：“做晚辈的不是不能提出需求，但你得看对象是不是甘愿，不是用算计、用情绪、用道德去逼，那不是孝顺，是操作。”那晚他回去后打了电话给白宇，要求他来跟我谈谈。我本来不想理会，但白宇还是来了。他站在玄关，低着头，像小时候做错事那样：“妈，婉婷说你好像不太想让他家人来住，是不是真的有误会？”我不答话，只拿出一叠文件给他看，上面是我的房产证明、新门锁、设定信托声明副本，还有律师朋友帮我草拟的一份同住者协议草案。我说：“你是我儿子，这一点不会变，但我这个人从年轻到老，不喜欢混乱，不喜欢让人家在背后拿捏我。”他看完后沉默了很久。我问他：“你有想过，如果你哪天真的离婚了，你名下的房子会变成怎样？你有想过我的财产会被谁分走？我出钱帮你还的那200万，
没有白纸黑字，只靠你一句我会记得，将来法院会认吗？他愣住，半晌才说：妈，我不是那个意思，我没有想要害你。我点头，我知道你是没恶意，但你太软弱。有些人不是坏，是贪，不是坏，是想得太简单。但这世界没这么简单。你们夫妻之间的事，我不会插手，但我希望你记得，你妈还没老到糊涂，也不会傻到被人赶出家门，还帮人数钞票。那天晚上，吴景川帮我关窗户时，看了我一眼，说小婉今天来，好像气势很强。我淡淡说他急了，因为他以为我已经掉进他们设的局里，没想到我还在看风向。他点头，这局你赢面大。我没笑，只是回了一句，我要的不是赢，是不被输掉。事情到了这个地步，婉婷终于撕下温婉的外皮。她又一次单独跑来，这回不是客客气气，而是一脸不悦。她一进门就开门见山说，妈，你如果真的想清楚了，就麻烦你现在就搬去中立，人家景川伯都准备好了，你这样拖拖拉拉是在耍人吗？我看了他一眼，转身去厨房倒茶，慢条斯理地回他，我拖谁了？我有跟他说会去吗？是你一直在帮我安排，你自己演得太快，怪不得别人跟不上。他气得站起来，妈，你怎么这样说话？我这是为你好哎，你年纪也不小了，搬过去有个人陪，不然一个人万一跌倒怎么办？住这边又大又冷清，根本不适合你。我心想，这招又来了，打温情牌、安全牌。但我也不是昨天才开始活，怎么会听不出他的话外之音？我还是那句话，谢谢你替我着想，但我住得好好的，也还没老到不能走路。更何况我有景川在，我真的出事，他在我旁边，比你在电话那头快多了。他脸一沉，干脆摊牌了。妈，你如果真的要留这间房子，那你就说清楚，你到底是想防谁？防我们吗？还是你心里根本就想把房子过户给吴伯？我那杯茶刚好倒满，慢慢放下杯子，你现在的意思是我一定要交出房子，你才叫孝顺？他嗓音高起来，你不要一直扯别的，你现在就是防着我。我这时冷冷地回他，我不是防你，我是保护自己。这间房子是我老公留给我的，是我一砖一瓦缴房贷付到完的。你口口声声说将来是白宇的，对，但那是将来，不是现在。而现在我还活着，我还没糊涂。他突然激动起来，好啊，那你就等着吧，你现在这样对我，以后老了病了，我可不保证我会理你。这句话像一颗铅球砸在我心里。我盯着他看，过了好几秒才说，你刚说的话我记得了，也希望将来你自己也记得。这时门外传来开门声，白宇回来了。他一看到气氛怪怪的，问了声怎么了。婉婷转头像找到救兵一样说，伯宇你来的正好，你妈说我在贪她的房子，你评评理。我没出声，倒茶给白宇，你坐着听。婉婷急着补充，她不信任我，还去做什么信托文件，还换锁不给我密码，这是当我什么？白宇脸色一阵青白交错，他看了我一眼，妈，你真的做这些了？我点头，我做了，因为我不想等着后悔。婉婷在旁边急着插话，你看，他就是在分家产，现在就开始防我，还有什么意思？这时白宇居然深吸一口气，低声说了一句，够了，婉婷，你差不多就好。婉婷愣住了，你在说什么？白宇转头看着他，语气是我这辈子第一次听见的坚定。我妈退休后帮我们还了200万房贷，那是她的退休金，她的积蓄，没人逼她，但我们该记在心里。你现在反过来怪她，是不是太过分了？婉婷开始掉眼泪，情绪激动地喊我哪里过分？我是为了家，为了小百瑞，为了我们将来才这样讲的啊！你知不知道我为了这个家付出多少？白宇没看他，
只说这个家是我们的小家庭，不是拿来吸干我妈的财产。我妈现在还健在，还清楚，她想住哪想怎么过，是她的选择。婉婷整个人气的颤抖，声音几乎尖了。好啊，那你们母子站一边，我一个人自己过。你们以后老了不要来找我。说完，她气冲冲甩门而去，留下我们母子俩坐在客厅里。一时之间，安静的只听见墙上的时钟滴答声。白羽低着头，妈，对不起，我真的不知道他想的这么多。我轻声说，知道就好。我不是要你们离婚，我只希望你记得，做人可以势利，但不要忘本。你这辈子什么都可以不要，但你妈不能当成交换条件。他眼圈红了，点了点头。我没再说什么，只轻轻拍拍他手背。有些事不用骂，不用哭，只要你比他们更清醒，更坚定。婉婷走后，家里一下子安静了下来。我看着白羽的背影，他站在阳台点了一根烟，虽然不抽，只是习惯性的拿在手上晃。这孩子从小就是这样，遇到压力大的时候，总会用一些小动作分散自己情绪。我没说什么，走进房间，把早就准备好的资料夹拿出来，放到客厅桌上。这是我最近整理的文件。我说，有我名下房产的持分说明，之前帮你们还房贷的账目转账记录，还有一份我请律师朋友帮忙草拟的财产意向声明。白羽转过来，眉头紧皱，妈，你弄这么清楚干嘛？我笑了一下，语气很平，不为别的，为了将来不要有误会。你们两个吵架，或许过2天就和好，但这些事只要落在纸上，谁也不敢乱说。房子现在虽然在我名下，但我也不是不给你们，只是要给，是我甘愿给，不是被要出来的。他看着那一叠文件，没说话，但我知道他懂了。以前我总觉得当妈的，为子女就该无条件付出，不记账不计较。但我后来才明白，人情债最难还，也最容易变质。你帮多了，便应该；你不帮了，就变无情。我这次不只是要保护我的财产，更要保护我跟他之间这段母子的情分，别让他被算计拖垮。那几天，婉婷没有再出现，连烂讯息也不传，整个人像是消失了一样。我不急着联络他，反而过得更加自在了。吴景川在家陪我下棋种花，有时我们去巷口咖啡店坐着看人来人往，我感觉自己好像回到年轻时的自己，有想法，有选择，也有底气。我把家里的门锁重新换了电子密码锁，只有我和景川知道密码。博宇问我妈，你不给我们密码，是不是太绝了点？我回答得很直白，我这把年纪最怕的不是孤单，是人家假借关心名义进来主导我的生活。等你们哪天真的需要住这里，没问题，但要说清楚，写清楚。我不想有一天看到我家的客厅变成你岳父岳母晒衣服的阳台。他低下头，没再说话。我又补了一句，我不是不通情理，我只是不想再让别人替我安排我晚年的剧本。事情本来已经慢慢沉静下来，直到有一天，白宇回来告诉我一件事：妈，婉婷她说要离婚。我没太意外，倒了杯茶给他说气话而已，你也别当真。他却说他不是第一次讲了，而且这次态度很坚决，还去找律师了。我听了也不惊慌，淡淡问，那你怎么想？白宇两手交握，明显很犹豫。其实我也累了。他低声说，他不是坏人，可是从婚后开始，他总是有很多算计，对你不是真心。我一直以为他只是个性硬，其实他对你做的那些事，我最近回想起来，真的让我很难接受。我拍拍他手臂，我没要你离婚，你们有没有感情，要不要走下去，是你们夫妻自己的事。但我希望你明白，这件事从头到尾是你太太在挑战我们家的界限。我能忍1次2次，不能永远让。
我之所以能这样清楚地划清界限，是因为我这辈子没欠谁。我有自己的人生，自己的退休金，自己住的房子。我照顾过学生，照顾过老公，照顾过你，但现在我只想照顾自己。吴景川也知道这些事，他没说什么，只是某天晚上泡茶时轻轻说了一句：“你这个媳妇，讲真的是太贪了点。”我点头，贪不可怕，可怕的是以为别人都不知道他在贪。他顿了顿，又说：“还好你脑筋清楚，否则现在不是被算计，是被推着走。”我笑了一下，回：“我现在才知道，人老不能怕麻烦，怕麻烦，麻烦就会来找你。”事情看起来像是平静了，但我知道婉婷这个人不会这么容易罢休。果不其然，隔周六他突然传来一则 LINE 讯息，语气非常温柔：“妈，我想跟你谈谈小百瑞的事，他明年就要念小学了。你家这边是明星学区，孩子要是能在这里住几年，会比较稳定。您觉得呢？”我看完没立刻回，过了5分钟，他又补一句：“爸妈也想来帮忙照顾，刚好可以借住你那边的房间，我们会自己打扫，不会麻烦到您。”又是这招，表面上是为了孙子，实际上是想重新推他那边的家人进来占位子。他换了个说法，从你搬出去变成我们搬进来，再变成你帮孙子，每次说法不同，但终点都是同一个，要这间房子。这招叫做绕背包抄，我在课堂上都讲过的。我没回他讯息，反而约他礼拜天中午来家里谈清楚。他一进门还装出一副没事人的笑脸，带了水果，说话柔声细语：“妈，我有好好想过，我真的不是要来分你这间房，我只是觉得小百瑞若能在这里住，对孩子的未来比较好，你也能多陪陪孙子。”我打断他：“可以啊。”他愣了一下，眼睛发亮：“真的吗？太好了，那我马上安排。”我接着说：“但只能小百瑞一个人来住，你跟白宇要陪读，就自己另外租房子，这间家只住我和孙子。”他的脸僵住了：“妈，你这是什么意思？”“就是字面意思，孙子要来住，我欢迎，我也会照顾他，但这家是我的，不是你们的亲家宿舍。那我爸妈难道要每天通勤来回？太不实际了吧？”“实际不实际，那是你家的事，我的家不能再让别人用方便当理由就搬进来。”他终于撑不住，脸色扭曲：“你这样也太自私了吧？不是说一家人要互相体谅？”我没动怒，只淡淡的说：“自私。我养大你老公，帮你们还房贷，照顾孙子，给你们自由生活，现在你说我自私？你要的是照顾还是控制？”他大声回我：“那这间房将来还不是我们的。”我放下手上的茶杯，第一次正面回应他不是。他整个人僵在原地。我平静地说：“我这辈子只信白纸黑字，当初帮你们还贷款是我自己心甘情愿，没有说要交换什么。那200万有记录有证明，早晚我会从你们继承中扣回来。这间房子我名下有，我的意愿没人能改，谁想住这里就得遵我的规矩。”他气得站起来，狠狠撂下一句话：“妈，你以后要是生病了，需要人照顾了，别来找我。”我笑了，回他一句：“这句话你说第2次了，我也第2次记住了。将来若真有那一天，我也不会找你。我宁愿请看护，请外佣，也不要被情勒。”他甩门而去。我走去阳台，看着楼下的绿树，风轻轻地吹来，我忽然觉得自己终于呼吸到属于自己的空气。当晚，白宇打来：“妈，婉婷她又在跟我闹。”我只说：“这次你自己处理，我已经把该说的都说了。”他沉默了一会，然后说：“妈，我支持你，你做得对。”我心里有点酸，但更多是稳。隔天，我把大门电子锁的密码改了，新的密码除了我自己，没人知道。
我也联络了律师，把房产重新注记，设立只供本人使用，禁止擅自转租转借的条款。这间家从此只能由我说了算。接下来的日子过得反而比以前更平静了。吴景川还是住在我这里，偶尔会回中立1-2天看看他女儿，买些水果或老家自己种的青菜回来。我们没有说过什么一定要走到哪一步的承诺，但这样的陪伴刚刚好。2个人吃饭时会互相夹菜，看电视时也会拌嘴，但从不干涉对方的自由。他不问我手机密码，我也不去查他的 LINE 讯息。年过60，最重要的不是激情，是尊重。有时我们一起去听乐龄讲座，或是早上去河滨骑脚踏车，午后坐在阳台喝茶。我们什么都聊，却又什么都不强求。他曾经问我一句话：秋霞，如果当初我们早20年遇到，你会怎么选？我笑了笑，那我可能不会要你。为什么？因为20年前的我还在扛家庭、扛孩子、扛一大堆应该做的事。那时候的我没空选择，只能接受。现在不一样了，我可以为了开心跟人相处，也可以为了舒服一个人过。他听完后端起茶杯，笑着点头。好，这样的你比20年前更有味道。说实话，我不是没想过老了怎么办。哪个人活到这把年纪不担心？怕病，怕跌倒，怕失智，怕没人管。以前我也会半夜睡不着，想着如果哪天中风了怎么办？如果住院没人来呢？但这几个月我想通了，我怕的不是老，是没有选择。只要我还清楚，还能走路，还能说话，我就要为自己做主，不让谁替我决定我的未来。儿媳想安排我嫁出去，好空出这间房子。她算盘打得精，但我没让她如愿。她以为只要笑脸顺口问几句，做做表面，就能套住我。她错了。我不是没心，不是没爱，而是我不想把自己晚年活成别人设计的样子。这世界上没人天生应该牺牲给谁，包括我这个当妈的，也不是必然要为儿子、为媳妇、为孙子奉献到最后一刻。我可以爱他们，但爱不是任由人宰割。几周后，吴景川的女儿传讯息来，说伯母，我爸说您教我很多事，我也从这件事学到，人不能只顾自己方便。他没说明，但我知道他是听吴景川提起了婉婷的那些事。说来讽刺，婉婷原本想透过介绍我跟吴景川搭伙来换取实际利益，最后却因为算太狠，把自己的信誉都折掉了。这世界真的公平，人与人之间最重要的不是关系，而是信任与分寸感。你可以不孝顺，但别设局；你可以不靠近，但别算计。那天我在阳台泡茶，吴景川坐我对面看报纸。远处有几个小孩在楼下的公园打羽毛球，嬉闹声传上来，有种久违的安宁感。我突然说，其实我现在很满足。他放下报纸问我为什么，我说因为我知道从今天开始，每个选择都是我自己要的，不是被逼的。他笑了，点点头，这样很好。我又加一句，我不怕老，也不怕一个人，我怕的是没尊严的活着。他没再说话，只是拿起茶壶替我续了一杯热茶。风很轻，阳光不刺眼，这段人生终于开始像我想的样子，不是完美，但刚刚好。这个故事说到底，反映的是许多长辈心里最大的矛盾：我愿意付出，但不代表可以被利用。我们常常在亲情里让步，却发现退让换不来体谅，只换来更大的贪心。像林秋霞这样的角色，有人说她精明，也有人说她冷静，但她只是选择不再被情感绑架，勇敢守住自己的空间与尊严。你怎么看呢？如果是你，面对这样的媳妇，会不会也选择立下界限？
你认同他不让儿子媳妇住进来的做法吗？又或者，你觉得他应该再多体谅一些，毕竟是一家人？欢迎在留言区写下你的看法，不管你赞成还是不同意，我们都希望在这里听见更多不同的声音。你的每一个留言，都是让这个讨论更有深度的一部分。如果你喜欢今天的故事，别忘了订阅频道，我们每周都会分享更多发人深省的真实故事。也欢迎把这集分享给你关心的人，让更多人一起来讨论、来思考关于家庭、关于信任、关于我们晚年真正该守住的东西。